10月31号 ，Selina 在自己微博晒出几张合影，感谢大家对自己的生日祝福。谢谢大家的祝福，我认真美好的生日快乐着，希望影中宝贝们都健康平安。照片中的 Selina 与 Ella、Hebe 素颜出镜一起合影，与父母姐姐一起在蛋糕前比心，笑容灿烂。随后 Ella 也是转发微博，并配文称：“生日快乐，永远都爱你。”看到自家 idol 过生日，粉丝们也是纷纷送上生日祝福。终于等到了，宝贝生日快乐，轩飞生日快乐，岁月没有在你们脸上留下任何痕迹。芒果捞新闻，合体就是美好，祝 Selina 生日快乐，报道。